南无阿弥陀佛，诸位莲友，新年好。2007年已经开始了啊！大家在过年的这个过程当中，作为佛弟子，也有种种的感慨。也许世间人都是非常热热闹闹的过年。那过年这个年呢，本身就不是很好过的。现在我们都用一种非常非常欢乐的心情过，那实际上是应该要有一种恐惧忧患的心情去过啊。它本身就是一个能够伤害人的一种动物啊，能够把这个年关过过来，所以它是不容易的。从中我们也能够体会到，这个年关对一个念佛行人来说，也就是生死之关呢。啊，我们能不能把这一关过过去？这个年关过了，大家就放鞭炮啊，庆贺，大家就每个去拜年呢，看看是不是平安，啊。我们念佛能够得到往生的把握啊，这才是我们过好的这个年呢。我想很多很有这种生命忧患意识的人，即便在世俗的过年节的过程当中，也没有忘怀这人生一大事。在东林寺，这个就在除夕夜的那一晚啊，我们有将近60位同修是在官房里面度过的。他们每天十万声佛号啊，初三才出来。那么出来以后，紧接着我们举行了一个昼夜24小时的进行念佛，有130多个人参加啊。那么这些同修用他们的念佛的这个行持来度过春节，应该说具有它更高的价值了啊。那么我们每一个敬业行人在新的一年当中，对这种生命的无常要有一种警觉啊，如求夫事啊，步步进死。面对死亡常常来临的时候，我们如何把这种沉湎在五欲六尘的心啊警觉起来，把这种啊出离世间娑婆五浊恶世的这种厌离心激活起来啊，心求极乐的心把它沛然沐浴的发挥出来啊，这样我们每一声佛号具有它深信切愿的内涵，才能更好的与阿弥陀佛的大悲愿力感应道交。在这个世间没有比往生更重要的一桩事情，在这个世间没有比啊，释迦弥陀两土世尊为我们这些苦难的众生开显的念佛法门更殊胜更有恩德的事情了啊。所以我们要常常的思维这些法义啊，然后在我们的身心当中都能成为一个啊合格的敬业行人
啊，好，下面我们来看看网上的问题。请问法师，受过五戒之后，在心里想算犯戒吗？啊，这个五戒，杀盗淫妄戒五戒，属于声闻戒。声闻戒主要是针对身口七支来自戒的啊，所以你在身业口业没有去犯，就算你迟到了这戒了啊。念头当中有这个念头，它不能算犯戒啊。如果进一步的求受菩萨戒，那菩萨戒是身口意三业它要来自断的啊，又是另外一回事。五戒属于声闻戒啊，身口七支行为上事项上迟少呢，就算持戒了啊。请师父给予明示，我已经皈依佛门了，但是在皈依仪式上没有逐条念五戒的条文，算受持五戒除了吗？受戒有两种啊，一个是三皈依戒啊，一个是五戒啊。无论三皈依还是五戒，必须要对于受戒师和受戒者一定要有一个啊受受的互动，要听清楚啊，不听清楚你的戒体出不来啊。比如这个不杀生戒的戒相啊，你一定要听清楚啊。这个第一，不杀生是优菩萨优婆夷戒，能持否？你这个要听清楚，能够从内心发出能持的这样的一个承诺啊，这是需要的。但有的地方可能是人太多他听不到，或者由于受戒的人方言口语很重他听不清，所以这个知道啊，到底说什么他都不知道，这个是很难得戒的啊。上次我听一个同修说，他在一个地方求受戒，当时啊很多人，可能有1000多人受五戒，他就在中间那个位置上，由于可能是那个老法师的口音比较重，这个他就这个听了半天不知道说什么，最后好不容易听清楚的一个戒啊，叫不妄语戒能持否，他啊难持啊，哎，他这个就说了，就听清了一条，哎，最后发现只有这条哎，他受的持的比较好，其他几条都持的不大好，说明听清楚能够宣示出来，这是很重要。听不清楚就是形式上的啊，所以这个你在皈依仪式的时候，我们这个受戒的时候都要求啊，这个受戒者一定要把话说清楚啊。比如我们看那个弘一律师的这个一些受戒的注意条项里面也提出建议，就是古人那种受戒的前面的开示，比如啊戒相啊持戒的意义啊什么，它都很古文很古奥，你如果照着那个念，下面人也听不懂，所以必须要用现代的语体说出来，他能听懂啊，这是非常重要的，不能仅仅念了下面也不知道云里雾里说什么啊，所以这要求我们受戒者啊，这三方面都要好好配合啊。如果你啊，尤其没有逐条念五戒，那是更不可以的，一定要逐条念啊。第一，不杀生戒啊，不杀生是优菩萨优婆夷戒，能持否？第二，不偷盗是优菩萨优婆夷能持否？一定要逐条把它念出来啊。如果没有这样，那说明你的受的这个三皈五戒不如法，就以后你还得重新找一个如法的地方啊，
去求守。好，请看下面。请问法师，我嫂子生活在农村，日常生活中经常有无意中伤害很多小动物，种农物还要经常打农药，这些都是杀生。但是他很想跟我一样做一位佛弟子，请问有什么方法？还请问吃斋能喝蜂蜜吗？啊，对于农村的这种信众啊，他确实面临着种田种菜啊，要面对很多昆虫啊这种损害的问题。对这个问题，首先我们要有一个观念，在自古以来并没有发明这些农药的时候，那人类农民不是照样生存下来了吗？不是照样是他的丰收吗？啊，古人有一种慈悲的心，对那种昆虫啊，能够吃一点稻谷什么庄稼，他就让他吃一点，哪怕他吃的30%-40%，还自己总能够得60%-70%啊，啊，这样也是一个啊，相互共生啊，相互生存的一种心态，这种行为。所以没有农药，哎，照样它也可以生存。那么以后人是越来越残忍了，觉得这些昆虫只要吃一点点，它就要把它弄死啊，找种种方法。好啊，你让昆虫一点都得不到，生存不了，你用这些农药来喷洒。喷洒之后，这些昆虫它就为耐药性，它又有种种变异，它就跟人类的这种杀伤的这种所谓的化学剂啊，就产生了持久的较量。较量的结果是，哎，这个昆虫越来越多，耐药性越来越高，于是使用的农药的剂量就越来越大。好，剂量越来越大，固然短时间把昆虫对峙下去了，但是这个农药啊，这种毒素就在我们的稻谷上，在我们蔬菜上，在我们的种种的这样的农作物上，这样这些东西又被人吃下去，于是人呢也把这些农作物的毒素啊，农药也吃到肚子里面去了。所以为什么现代人呢有这么多病，这么多怪病，跟这有关系的。再就是要还要看到，从生态生物链来看，这些昆虫鸟兽它是生物链的一环，它本身跟人类是保持一个共生的关系。用人类的眼光认为这个昆虫这个鸟这个好像没有什么作用，但是它离开了这一环，它就有很多负面的作用，这些也是人类料所不及的。所以当我们在工业化以来，人类自我中心这种贪欲越来越盛，这种杀害昆虫杀害动物的这种农药越来越厉害的时候，也就是这几百年来这个生物品啊种类急剧消灭的时候，那么我们的生态就完全失衡了。完全失衡的它反弹过来，人类也作为生物链的一环，也许它是比较高的一环，它也会受到伤害的。所以这一点我们一定要在观念上建立，这些昆虫你不要把它赶尽杀绝。从我们佛门来看，这些昆虫虽然它是一个很低级的生物，但是它是有情识的，它有情识的，它在体性上跟人是没有两样的，而且跟佛也没有两样的，体性是平等的，这叫形殊体不殊，形体上不一样，但是这个性啊，那个性体是同样的。所以对这些昆虫啊，仍然我们要有一种关爱，
人作为最高的高级动物生物，应该要关心低级动物，要有众生平等之心。你看我们的佛教的古代高僧大德啊，莲池大师在《注生随笔》谈到，当时候有一位老和尚很慈悲，他慈悲到什么程度？夏天的晚上，他在那个草木最茂盛的时候，就有很多蚊子嘛，他就把上面的衣服脱掉，让蚊子来吸他身上的血，给这些蚊子做供养。那个还有的这个老修行，他走路不仅像东郭先生一样注意脚下不要踩着蚂蚁，而且看到蚂蚁都会绕道走，都不是从他上面跨过去。那有人看到说，你这个你不伤害他也就很好了，为什么你还要绕开他走？那这位老和尚都说，我不能跨上他走，不礼貌不恭敬，也许这个蚂蚁比提前成佛，我还要盼他救我呢，渡我呢，我怎么能从他身上跨过去呢？啊，你看看我们佛门的这些高僧大德是这样给我们示范的、表法的。那么到了现代这个时代，这个人类是这样的残忍，就用各种毒药、农药把这些昆虫赶尽杀绝的做法，是最后是害对方，最终也害自己的啊。但是我们观念上是这样说，那有时候有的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大家都这样啊，如果我不这样，我一点收成都没有怎么办呢？这也提出一个比较严峻的问题啊。这个问题也很多人提出过啊，提出过我们啊可以找的一些方法啊，或者啊你选角方面毒素不要那么，剂量不要那么高啊，能够把它抑制住，这是一种。第二种，如果他也吃一点你还有点收成，那当然更慈悲一点。但是觉得这个还不行，如果不抑制他啊，就会我一点收成都没有，就没得吃。这是怎么办？还有一种方法，这就你要自诚感通啊，就是念大悲水啊，你在观音菩萨像前拿一个容器装满水，然后跪在那里念49遍大悲咒啊，加持这个水，然后就用喷雾器喷洒大悲水啊。那么这种方法已经有佛教徒试过有效啊。有一个啊老居士，他是种瓜的，他的儿子跟我说的啊，他儿子是一个出家人，他说他父亲种瓜承包了生产队的一个瓜田啊，周边的人都也承包了，但是这个害虫怎么办呢？啊，其他的人都是喷洒农药，他作为自己是一个佛教徒，喷洒杀生也不大好，但不大好呢，你承包呢没有收成，连承包的钱都交不上去，对他来说这就是一个问题了。哎，他想到观音菩萨广大灵感，无求不应嘛，他相信这一点嘛，于是他就每天就是念大悲咒啊，49遍，然后就用这个喷雾器喷洒这个大悲水，哎，结果一看效果出来了，他这个最后的就他这个瓜田里面的啊最丰收，没有昆虫。那么旁边的那个承包的瓜田，虽然剂量打得很重的这种农药，还是收成不如他。他又没有杀生，而且收成还比那些杀生的人还要高，他就很有对佛法很有信心啊，可以这样试啊，做一做啊，自诚啊，自诚感通就会有效果。啊，吃斋就是过午不食啊，这个斋跟素是两个概念，不要搞混了啊。
斋是持五啊，过中不食啊。那你过中以后就不要喝蜂蜜了。如果吃素，属于吃素的状态，不是受八关斋戒啊，喝点蜂蜜也是可以的啊。请师父讲解下莲居居士的念佛最忌，今生涣散，自具母腹，先快后慢，既无音节又不连贯，应该怎样念最合适啊？这个念佛，你还是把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里面的啊，都是六根纪念相继，把它落实下来啊。你这个用这句佛号来摄住自己的六根啊，六根里面最容易跑的是耳根和意根啊。那么摄耳根就是你一定要听自己念出的声音，自念自听啊，反闻闻自性，反念念自性啊，不要去听外面的声音啊。所以你把自己念出的声音听进去啊，这个佛号从心里出来，口里念出声音，再从耳根听到心里去，形成这样的内循环啊，这样就不会精神涣散了。他一精神涣散，实际上精神跑了啊，这就是意根的问题了啊。那么意根他容易口里念着佛号，心里还在打妄想或者想其他的地方去了啊，这里还不仅仅是涣散的问题，他整个的就没有心，就没有在这里啊。这时候怎么办呢？你就要这个给这个意根派一个任务啊。为什么这时候就记数产生作用呢？你念一句佛号，心里记一，就是用意根记一，念第二句记二，从一记到十，再倒过来从一记到十，它就是啊，意就在这里，意根在这里。这就是在那意根在这，就是要念之在之。你念佛，你心就在这里，你不能口里念出声音，心跑了。所以一般来说，你把这个自念自听和念之在知这八个字做好，这也是对于这都是六根纪念相继一个具体化啊。那这个句句都是南无阿弥陀佛名号，这样的延续下去就可以了啊。最忌的就把这个耳根和意根摄不住啊。那之所以快慢音节问题，这都是一个技术问题，它不是很重要的啊。那你他有的人适应快念能够摄心，有的喜欢慢念能够摄心啊。那音节格调各方面，这是法无定法的啊。我现在修一切如来心，秘密全身舍利宝匣印陀罗尼经，有没有具体的修法和要求呢？哦，你修得这么高级啊，你还是从简单入手啊。这个要知道，一切修法当中你要找到一个下手简单而收效又最快的法门啊，不要舍近取远，不要舍易取难啊。一般的人喜欢去弄那些复杂的啊，弄那些高妙的，实际上最简单的是最有效最有真理的。那么你就念南无阿弥陀佛啊，南无阿弥陀佛就是如来心，南无阿弥陀佛就是总持的咒啊，南无阿弥陀佛就是阿弥陀佛的法身舍离啊，就是总一切法持切意啊，不要舍此再求什么其他的了啊。念一句佛号成佛都有余数，何况其他啊。听从净土宗祖师的话，不要这山望到那山高就比较好啊。
那你为什你一定要求啊，要修修这个修法？那么本人也没有修过这个这部经典啊，这个还是从简易圆顿直接下手啊。请法师慈悲开示，我读到藏地法师的文章提到，我们平时在佛堂中对三宝的供养，如水果、净水等物，不能在供完后食用。若有无上瑜伽修法功德的人，可以食用。但对于我们一般的修行人，只能将供品搁置在屋顶等的清净地方，或做布施用。请问我们汉地是否也应该遵循这样的做法才如法呢？啊，我们汉地的做法，供佛之后的水果还是可以用的啊。那么为什么供水果？我们好像一个啊时鲜的很好的东西，自己先不尝嘛，先要供养最尊贵的嘛，供养完之后啊自己用啊，是这个一般的做法啊。主要我们要把这个至诚恭敬心啊这个体现出来。实际上作为佛菩萨来说，他也不是要吃你的水果，也不是要喝你的净水啊。那我们通过这样的一种形态啊，供水也得要观念到我们要像水一样的有平等心啊，供果我们要求无上的佛果啊，供香我们要从戒定真香都所得五分法身之香啊，这样的一切供养中法供养为最啊。那么这个法供养里面，把这个至诚恭敬心、如说修行心、带一切众生受苦心啊，这些心引发出来，就达到了供养的啊这个最终的目的啊。大家可以看一看啊，普贤菩萨的广修供养的这一段经文，你按照那个精神理念去做啊，就不会有错啊。请师父说说耳根圆通法门。耳根圆通法门，这是受楞严经啊这个二十五圆通当中的啊第最后一个圆通啊，观音菩萨所禀告自己啊在古观音佛那里所得到的如幻文修的这样的一个法门。耳根法门啊，耳根圆通，它在文殊菩萨的选根记里面是属于登地之选了，就是作为首选啊。那它是最切娑婆世界的根基啊，此方真教体清净在音闻啊。那么我们这个世间的众生耳根最低，所以从音声切入到自性的圆通常，耳根是最好的啊。那么耳根圆通的特点就是啊，前面讲的入流忘数啊，就是把我们的文性常常是向外驰骋的，现在要旋转这个向外的攀缘的文性，旋如道文机反问文字性，就是不再听外面的音尘，而是闻自己能闻之性，能闻的性啊。那么这个能闻之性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自性啊，把这个不生不灭的自性作为我们修行之因之因心，就能得到不生不灭的佛果，菩提佛果啊。这就是要入流，就是入法性之流，这法性之流就是这个文性啊，能文之性。忘数，你入到这里就忘记外面的阴身阴沉之数啊，这样的能数就消明啊。在这消明的过程当中，又能够断六劫正三空啊，这个人空法空，空空一空啊，这个
空到底的就即灭现前啊，即灭现前就能够得到这个上一诸佛同一慈地，下一众生同一悲仰的这样的心佛众生等无差别的这样的境界啊，在这种境界当中就能有三十二性啊，这个十四种无畏之法啊，这样的一个神通妙用出来啊，是这样。所以我们如果说自诚的去念佛，我们把这佛号念出来，耳根听进处听进去，实际上我们也是在修耳根圆通啊。所以这个念佛法门是把观世音菩萨的耳根圆通和大势至菩萨的根大圆通整合起来加以修行的啊，是最切我们这个时代的众生的根基啊。好，下面我刚皈依没受戒，应该做到哪几点，不应该做哪几点啊？你刚皈依，你先把三皈依戒法做好啊，自皈依佛啊，就不再皈依外道啊，邪众了啊，外道邪事啊，不要再看看其他的宗教，甚至其他气功都跟着他就跑了啊。自皈依法，就不要皈依外道典籍啊，你就看佛经了，其他的宗教的典籍啊，你了解一下可以，但你不能说把其他的作为自己修行的纲领，要以佛经为主啊。自皈依身，就不皈依外道邪众啊，一定要以这个啊这个身众啊出家人作为我们的啊这种依止师啊，所以这叫佛法身。佛法身，那么佛就是大医王，法就是这个大医王救助众生烦恼病所开显的药方啊。那么身呢，就是护士，护士会告诉你什么是服药，有什么禁忌什么的啊，是这样的一个关系啊。那么你皈依之后啊，首先从深信因果开始啊，深信善恶因果，深信轮回的可怕啊。对于这个五戒，杀盗淫妄酒，尽量去做，尽量去做，能做到几条就是几条啊。五戒十善，这是我们得人天身份的起码的行为规范啊。这个开始检点自己的行为啊。好，下面弟子想问你，为什么有人高声念佛让听者烦恼，而有人却使人清净呢？是听者的原因还是念者的原因呢？这是弟子的亲身感受，请师父开示啊。这个两者的原因可能都具备啊。比如针对同样一个人来说，你念佛的声音让他生烦恼啊，这不是佛号本身的问题，他有时候你的声音出来让他难受，他心里啊听得不舒服，他就生烦恼。那一个人的声音能够让他人生欢喜或者生烦恼，这还有一个缘分问题。你如果多生多劫跟他结的是善缘啊，常常是赞叹他的，没有跟他过不去的，你口业对他很亲近，他你的声音对他来说，他也由这个善因所转，他喜欢听你声音啊。你常常在背后说他坏话，说他诽谤的话，他也知道了，他本身呢，哎，你的声音他就不愿听啊，像乌鸦的声音似的啊。这个再就是我们的声音发出来之后，确实它内面是带有我们心里的信息的。为什么叫心声呢？这种音声是代表心理的状态的啊。一个慈悲的人发出的声音它就比较柔软，一个残暴的人发出的声音就很粗糙啊，让人难受啊。
所以你这个声音让听者觉得烦恼，要从自身找原因啊。那如果你用清净平等慈悲心去念，哎，对方听的他就很舒服，越听越好听啊。所以这是一个从啊念者的原因来看。那从听者的原因，他有时候也有原因，或者他本身就没有宗教情怀啊，他被邪知邪见所笼罩啊，觉得你们这些念佛的都很消极，都很迷信啊，念什么阿弥陀佛，哪有阿弥陀佛啊，这都是骗人的。说他被这种邪知邪见所笼罩，他听了这些他也是啊不爱听啊。还有的是，有的基本上对阿弥陀佛可能还有点信心，但有时候孽障现前了，他也不爱听啊。所以这里面的情况都是错综复杂的啊。但不管是他爱听不爱听，你有机会还是跟他把南无阿弥陀佛念出来，无论他烦恼不烦恼，无论信不信，这句佛号听进去了，就是给他种了一个善根啊，就是一个金刚种子种下去了啊。等到以后的时候，哎，他总有啊破土而出的那一天啊。所以念比不念好啊，但你也要看那个场地那个时候啊去念。你不要真的在一个很寂静的地方，或者公众在开会的时候，你啊一句阿弥陀佛叫起来，人家这个人是不是有精神病呢？什么啊，你都要注意场合啊。所以做什么事说什么，要有一个这个要设身处地的考虑。一个聪明的人一定要在一个特定的时空态里面知道自己应该干什么不应该干什么啊。这就是我们讲的要掌握度，要了解这个义啊。君子行为为义所在，义就是合适不合适啊。如果你的这个在那个场合不合适的场合你就这么弄，让大家都反感，那就不好了啊。弟子所在的县既无寺院又无居士团体，亲人去世时弟子如何助念，临终如何劝导，在亲人耳边放念佛机可以吗啊。那你作为对自己的亲人去世，这时候你首先要承担起义不容辞的助念的工作。助念工作临终呢，临终这个劝导呢，我们你可以看印祖文钞的临终三大要啊。我们东林寺也印了一本临终次粮，就是专门指导临终如何助念的啊。你要常常跟亲人跟你的父母伤亲，要劝导，要让他放下世间上所有的牵挂啊，要让他一心一意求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事情要做些准备工作，要把他牵挂的事情你先赶紧帮他料理完啊，或者他欠人家债啊，他想的哎你赶快跟他还啊，料理啊，或者人欠了他的钱他也在关心啊，自己的儿子孙子一个事什么事没有完成，他总是要关心很多，你尽量给他把这些事情料理完，告诉他你放心了，这些事情没有什么事情啊，然后就劝勉他产生信心。这时候你应该直接跟他念，你现场自己去念，由你的这个自身心去念，比听念佛机好啊。除非是没有办法用念佛机替代一下，只要你在场你就可以自己亲自念啊，不要一切都依赖于念佛机啊。啊，这个可以请相关的书籍来看一看。好，现在我们看现场的几个问题。一，怎样面对和处理有传染病的出家人，请开始。有传染病，那就看什么类别了啊。如果啊是这个由食物传染的，还是由呼吸空气传染的，还是由血液传染的，还是什么啊，那你根据这个类别你自己做好一些预防的工作啊，预防工作。
啊就可以了啊。但你对这个有传染病的出家人，你也不要产生一种厌烦的心，你都要有一个慈悲心，帮助他去啊治疗啊。你能做点供养，如果是居士，事实供养里面就包括医药嘛啊，帮他治疗好这个传染病。在出家人，如果他能够自称念佛，这句佛号是阿杰陀药呢，他也可以把他身上的种种疾病给他治愈啊。啊，如果他对念佛还产生不了信心，你也可以把你念佛的功德给一回向啊，就可以啊。一念不生和无想定有什么区别？请慈悲开示。啊，这两者是不一样的啊。一念不生是修行到安立在无生忍的境界啊。一念不生是它的极定的体呀、啊、体性，然而它能够凡心度生妙用的，它有无量光的啊。所以一个正确的修行境界是有止有观，有极有照啊，极照不二才是好的。那么无想定呢，它不是这个样子，它修禅定修到枯极的状态啊，它就是大石压啊压草，把那个压住了啊，它就是第六识啊和它的锁啊都不起作用了。不起作用，但是他没有断除它啊，就像那个冰里面的鱼冻在那个地方，但冰一化它又活过来了啊。所以这个它是不一样的，无想定它是没有断烦恼的啊。那么一念不生切入到自性的圆通里面的一念不生，它是要断见思惑啊，人我空乃至于法空啊，他就能够啊这个鸢飞鱼跃啊，无量寿里面就有无量光啊的妙用啊。好，市场出现的素鸡素鸭素肉等产品作为出家人怎样对待，请开始。我们既能吃素，就不要再有这些动物的形态啊，尤其是出家人啊，因为这个形态作用我们的阿赖耶识啊，它是会有作用的。你一看那个端上的一盘那个像鱼一样的，尽管它是豆腐做的，但一看是一条鱼，它就在我们的心里就有一个鱼啊，动物这个鱼的这种概念，你去吃它，它也会把我们这个杀心很微细的调动起来啊。所以我们一个真正吃素的啊佛弟子，不要去搞这些东西啊。这些东西是一个社会上啊一些餐馆，他为了招揽顾客，这些顾客呢，他又没有真正的这种啊信仰，他就喜欢玩的这个花招，哎，那个啊生意好，他是这样的，这都是一个众生烦恼习气在起作用啊。这个我们不要随顺这样的啊。但也有时候有些寺院他也可以啊，可能他不经意的情况下，他也就能弄这些素鸡素鸭的啊。有时候我们在这也会说，哎，怎么这一盘素鱼的搬上来了？前段时间我就出现这情况，我陪一个客人在这，哎，他素鱼素鸡上来了，搞得我还不好对待，又不好说他啊。事后可能这东西你绝对不能去买啊，买了谁买了谁赔偿损失啊，不能端上来啊。寺院里面尤其不能这样干啊，这个太不好了啊。修人肉是否要放弃自己的政治政见，对一切事和人都要恒顺听从，使别人欢喜而自己不提前意见，请法师慈悲开示啊。不是这个啊，这就是孔子都指责这样的人叫乡愿呢啊，毫无原则的好好先生，不得罪人什么啊，好像他很慈悲，
这叫慈悲出下流了啊，那是不是这样的啊？那么作为一个佛教徒，他维护自己的政治政见就像维持自己的生命一样的啊。为什么佛教要有护法神，要金刚怒目，就是对那些外道邪魔就得要摧毁呀、啊。啊，就像狮子平胸呢、啊，啊，狮子出窟一样的，一个狮子怎么它还变成那个啊软巴巴的啊，老虎豺狼都欺负它，它放弃自己的雄威来向一只野猪去随顺，那怎么可能呢？啊，所以这个忍怒它是忍怒波罗蜜。但是忍怒是有力量的表现啊，忍怒是对一切众生的一种慈悲啊，同体感。这个修忍一般他是这样讲，修忍就是第一是对生人，就是对众生呢、啊、他来打我们骂我们侮辱我们什么时候，因为在所有的这个众生关系当中，被侮辱是最难忍的，然后你这个被侮辱还能够忍，那其他的就好忍了。他是一个这样的人。那么法忍就是对一些饥饿呀、炎热呀、啊疼痛啊什么要忍得了，啊，嗯，就像上次这个出世的这个精进念佛，哎呀，到了后半夜他就很难忍呐、啊，瞌睡呀、啊、困呐、啊，恨不得马上躺在地上睡觉啊，他就。哎，这时候你就是关键时刻要忍了，要忍得过去，要超越它，啊，你忍不过去就会退转，就找个地方就睡觉去了，啊，这就修忍，啊，修忍，啊，这个跟放弃自己政治正见它不是一回事。我们说恒胜众生，恒胜众生是大菩萨的境界，啊，那恒胜众生不能恒胜它不好的东西啊。啊，一个众生，一个这个偷盗团体，他要去抢银行，你还跟他横顺，跟他去啊、看哨，哎，来，你们这，那你不成了同伙吗？啊，这不能随便横顺了，啊，就是这个称赞如来呀、啊，啊，如果对这些东西你不能横顺，这就敬而远之啊，啊，远之啊，他是有原则的。啊，所以你说别人有毛病缺点，你得要劝谏他，来匡正他，哎，你才是善知识，才是真友。如果你看到他一身的毛病缺点，你不仅不劝谏他，你还赞叹他，哎呀，你很有个性啊，你很有能耐啊，你还有能力去抢银行，了不起啊，那怎么行呢？啊，这那你就是啊，那不是随喜功德了，那是随喜罪恶了啊！所以这些基本的常识要了解啊。天界的人是修十善上去的，难道福享尽就该下地狱吗？再说天人都是善人汇聚的，不可能造多大的罪恶呀！请开始啊。天界是修十善上去的，那么十善上去，天福享尽，五种衰相现前的时候，他就根据他叙事的业力哪种最重，到哪个道去报，啊，没有说他享尽就一定下地狱，倒不是这个，啊，只是表达他天福享尽，想得人生是很难的，啊，天福享尽。他下三个道如大地图，想得人生如爪上图，是有这么一个比喻。所以就是道地天王那些天人，他的五衰向前之时候，他最好的一种希望啊，如果他没有听信净土法门的话，他最好希望是能升到阎浮提，投身为人道来做比丘修行，他认为这是他很好的处理，但是不容易啊。所以在天上天道里面也有佛示现给他讲净土法门。这个大方广佛华严经是啊，这个七会九处来宣说的啊，
从我们这个世间普光明殿到刀立天、夜摩天乃至他法四禅殿，都有佛去啊不动啊菩提道场应化过去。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他都处处讲念佛法门啊，这个净土一法是首先昭示于华严经的啊。所以我想很多天人也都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啊，如果靠他自身的业力来轮转的话，那是确实不容易的啊，想下一辈子保持天身保持人身都不容易。虽然他这个不是造什么恶，但是他容易放逸，太享福了啊，他很难修行啊，天道很难修行啊，人道是最好修行的啊。好，下面农村常听听人说，自杀后12年后某年某月某日时来找退身的事，每隔12年一次机会，找到后可以投胎，会有这事吗？请法师慈悲。自杀是最愚蠢的事情啊！确实他自杀想来轮回，他一定要找退身才有可能，但退身不容易找。有很多人是由于经受不了这个世间的苦难，他认为自杀就能解脱啊，这是不了解事情真相，他自杀不能解脱。就好像这一生他的业力就好像一头老黄牛啊，推上那个很负重很大的车子，他非常痛苦，想摆脱这个后面的这个车厢的重物，他就自杀啊，碰死，一头碰死。碰死是不是他解脱了呢？那是不可能的啊！如果他轮转之后，这样的车子的重负还要套在他身上去啊！如果他啊上吊啊啊投水呀、啊，成为孤魂野鬼，还找不到这个退身，那就更困难了啊！那么注意，现在我们中国目前的自杀率可是很高的啊，据有关资料说明，现在我们中国大陆每10万人里面有27个自杀，是世界这个自杀率的平均数的1倍多。那么很多这个人群有两个，一个是农村，一个是高校啊，所以看看我们要尊重生命的尊严，生命的价值啊。好，下面身为出家人应该弘扬佛法，但学佛的人多，必然良莠不齐，鱼龙混杂，会有不少人给佛教脸上抹黑，但不这样做，社会上其他的教派势力越来越大，会影响佛教的发展，请法师慈悲开示如何面对这种情况。作为出家人，他是弘扬佛法，喝淡如来家业是他的本职工作，就好像一个教师必须上课，一个医生必须看病啊，一个公务员必须要处理啊老百姓的政务一样。所以出家人不做弘扬佛法的工作，就好像老师不上课一样啊，不能为佛教做点事，他的世事供养都很难吃得消啊。这是出家人应该要具备的一个基本的观念。那么当然出家人队伍不仅现在是鱼龙混杂，古代也是这个样子，这个群体佛法大海，它容纳所有的种类啊，大家对这个鱼龙混杂良莠不齐应该要看到这是正常现象。但是僧团里面只要有正知正见的人，有讲修行的人，我们就要去扶持他啊。那么这个出现弘扬佛法的法师，他能不能脱颖而出，他很大程度上也是取决于居士啊。居士有正知正见，
他就会扶持有政治政见的法师。啊，居士他本身观念就不正，他就会啊趋之若鹜那些不大正确的出家人。啊，原来有句话说得很啊，可能都有点调侃的味道，叫这个和尚不作怪，居士不来拜。啊，他要拜那些作怪的和尚。于是这有个别的出家人看到这些居士喜欢搞得神神鬼鬼的，神神通通的，哎，他就搞这一套。啊，我们原来看到，原来对一座山上，哎，对一个出家人说，我这里能够三分钟让你开悟。哎，大家一样，哎，成千上万人都觉得三分钟能开悟。啊，我能够让你往生啊，他就哎读啊，在几个小时当中让你往生，哎，他就用这样东西来耸人听闻啊，于是遍山遍野的居士就去了，这就属于那种和尚不作怪，居士不来拜啊，所以我们要注意啊，一定要把这个佛教的那种平时那种智慧那种道德啊，那种提升，这些之间要把它建立起来。那么我们要鼓励这些出家人去弘扬佛法，他也许开始水平不怎么地，但是他要成长，我们要扶持他，他只要发心纯正啊，出家人给社会的形态，你要看他是不是首先持戒啊，出家人展示在社会上，他是以道德和智慧展示出来的，他的道德就是持戒。如果你碰到一个不持戒的出家人，你敬而远之了。我们不向他提更高的要求，至少这个五戒他要持是吧？居士都持五戒，如果他五戒都持不了，那你这个他也就不够一个出家人的资格了。持戒意识。第二呢，他要有弘扬佛法的智慧。这种弘扬佛法，它不是为了个人的名闻利养，它确实是不忍佛教衰，不忍众生苦，这样的悲心去做。啊，不是说啊去做生意，我跟你讲一部经，你给我几万块钱或者多少钱啊，你不给我钱我就不来，不是这个。啊，如果把佛法变成一个生意去做的话，那这也就是他的持戒意识不行。啊，那么对一个真正如法的法师，他去讲法是不谈这些条件的，啊，但可能居士他出于内心想要做点供养，那是另外一回事，啊，但是他不能去做买卖，啊，那么真正如法的法师得到这些称钱这些供养，他也会去做一些弘扬佛法的事情，啊，形成这样的良性互动，十方来十方去。啊，出家人不能贪恋财物，啊，所以这个扶持这些出家人脱颖而出弘扬佛法，对我们佛教的生存和发展是很有作用的，也是面对着咄咄逼人的天主教基督教的势力啊，我们要获得一个这样的啊一个生存的空间啊，大家要啊发心去扶持。有大德开示，邪淫者死后神识会分解多个，具体个数由他生前邪淫对象个数而定，这个说法有依据吗？请法师开示。啊，不是这个啊，他的这个邪淫是他的孽力，孽力在阿赖耶识的这个力量啊储存在那里，他看哪种力量更大，引导他的神识去投身，你不能说这个神识分开了很多神识啊，谁跟他有关系，他又分了一个神识，再分了一个神识，不是这个样子，这都是他自己自作主张啊。好，最后一个问题啊，请问师父，《弥陀经》《无量寿经》国中天人、国中菩萨皆是大阿罗汉等，有什么
曲皮吗？啊，从它的原文来看，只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它都升到了大乘的菩萨的法界，都可以说是大乘的菩萨啊，叫做阿毗跋致啊，都可以得到阿毗跋致，不退转啊。但是从行部，从它的差别相来看，也就是从它断惑的程度来看，又随顺他方的名称，给予了天人、菩萨、阿罗汉啊、声闻这样的指称。那么国中天人可以从两方面理解啊，就是他是原来往生之前是天或者人的身份，信愿持名到了西方极乐世界的，他的烦恼还是没有断的，这还是凡夫的这样的状态，是待业往生的，就成为天人啊。那么这个声闻，声闻包括声闻缘觉了啊，或者是他原来的这样的身份过去的，还有他方世界的菩萨往生的，这是从他往生前的身份来界定。再就是从断惑的程度来界定，他没有断监视惑啊，可以称为是天人啊。断见思惑啊，这个断见思惑就是声闻，轻断尘沙就成为缘觉啊，破一品无名成为菩萨，他从断惑程度又给予这样的界定啊。所以你要看上下文的语境，他这个界定是怎么界定的。总之他是随这个无量寿经上随顺于方的这个称呼来施舍的一个名相啊。我们不要用我们这个世间的很具体的这个内涵来套极乐世界的情况。西方极乐世界往生者，你很难套他。你说他是凡夫，他又是圣人啊，他是阿毗跋致。你说他是阿毗跋致，他又一品烦恼都没断啊，非凡非圣，即凡即圣，是我们的教往啊这个概念所全息不上的啊，他是一个不可思议的境界。好，南无阿弥陀佛。祈愿众生离苦。